大叔啊，哎，快看看我这个东方红离地拖拉机的这个离腿弯了，你能给修一下吗？修完了啊，这个重大叔，有了，还有，十里八村就属您手艺好了。嘿嘿嘿，这个弯的还怪狠哈。啊，这个好修吗，大叔？能修啊，能修是吧？能修能修。那您帮忙给修一下吧。哎，好。人都说救急如救火呀，这个急等着用呀。啊，哎呀，哎呦喂，哎呀，定炉了，这可是高精密仪器啊。哦，为什么还得加水啊，大叔？这样装不了路桥啊。哦，开路里边有点渣子。哦，把里面的渣子清理一下。它路桥它发热了，你关着它让变声了。这个没发粘你也开不上来。是啊。压插上水就把它粘住了。哦，它就让发胶了的。把这里面的这个板结的这个碳块的话给去掉。哇，这个还得大火烧是吧，大叔？嗯。今天咱们来找大叔修一个机械离腿，这个离腿弯的挺厉害，咱们来找大叔给整一下，不停的往里面加碳，因为太厚了，这一个得有上百斤吧。烧这个的火有讲究啊，大叔，也不能烧得太狠，也不能烧得太轻，是吧？哎，还得烧透。都厉害了，它没有真理了。哦，是。像您修过的最难修的东西是什么呀？最难修的东西啊，就反人搭的东西都没难修。在您眼里面没有难修的东西是吧？没有，难不住您。哦，我听说您这个是祖传是吧，大叔？哎，祖传的。到您这传几代了？我是3代了。第3代了啊！哎呀，这个可不得好几十年了吗？这个铁匠铺的话，这个啊100多年了吧？100多年。哦，100多年了。哇塞，真有100多年了是吧？反正你到40年，它是100来了。您这个就是附近的很熟悉是吧？嗯。那您干这个干多少年了，大叔？我打18的干。哦，您今年多大的岁数了，大叔？今年64了。64了。哎，从18就干。哎，干了46、7年，第47年了。哦，40年多了哈。哇，都说你手艺好呀，看来这个确实不假呀。不怎么样啊。您太谦虚了，大叔。有活干的中啊，干不好人家不招你。不管什么工作，对工作要有敬畏之心，是吧？这那些栗子都是我给他结的。哦。把土的炭。哎呀，这烧了得有快1个小时了吧，大叔？哎，哇，再次加炭。哇，好，拿那大锤。哇，咱们拿个大锤，看大叔的维修功力。那我得在那平货，在那平货。啊。别动了啊！哎，走，从这儿，好，大姐来这，从这儿，翻过来再扫。哇，这个全凭眼力劲儿啊！哎呀，哎呀呀！朝上吹，好，别动了啊！打这个地方，好，这里，从这儿，好，这是超高难度的维修哈，每一锤都至关重要。大型机械，哇，现在淬火。翻过来再吹一下，这真是一个大工程呀，大叔啊！看起来都惊心动魄呀。哇！随着这个热水的不停的沸腾呀，我们的这个离腿马上就调直了，窥一斑而知全豹呀。
大叔的实力呀，确实是真的令人赞叹呀。哇，这么大的工程瞬间就完工了，大家觉得大叔的手艺怎么样？给老手艺人点个赞吧。